都是 Arbequina 品种，不同品牌喝起来的味道有不同吗？这款质地像奶油般浓稠，金黄带有浅绿色。第二款 Arbequina 质地较淡，金黄色。第三款单一品种 Hoja Blanca， 一打开可闻到浓郁的苹果香气，浓厚的翠绿色。第一款 Arbequina 喝起来有浓郁青苹果、香蕉香气，些许辛辣加上滑顺的口感。相较起来，第二款 Arbequina 果香味较淡，辛辣感不重，较清爽。第三款 Hoja Blanca 有浓郁果香，尾韵带有杏仁的甘甜，入喉辛辣感蛮重的，适合像我一样喜欢橄榄油辛辣味的人。